老板，我明天想去趟医院。今天面试无论如何我都会招一个，顶多一个月就可以休假。林瑞的贴身助理走到了婚姻的殿堂，年仅24岁就怀下了孩子，这让林瑞啊很是不理解，但也是非常同情。因为林瑞目前处于竞争华东区总裁的行列中，缺少助理的话相当于暗度劳刑，对自己的竞争非常不利。于是呢，便迅速地展开面试助理的环节。作为上市集团能够通过筛选参加面试的人是职场中的强者。时间紧迫的林瑞啊，只问了两个问题，看似第一个问题普通人都能给出满意的回答，而第二个问题才是今天的主角。林瑞紧接着说，某地发现了一座金矿，于是有很多的游客一窝蜂地去开采，然而呢，一条大河挡住了必经之道，如果是你会怎么办？两人思考了一下，穿着粉色紧身裙的面试者说，绕着路或者游过去，反正呢，我和其他人都是这两条过河的道路。而另一位面试者的回答和他完全不一样，他说为什么要去淘金呢？为什么不可以买一条船开展运营呢？就算在的渡客只剩下一条短裤，他们也会心甘情愿的买单，因为河的面前有金矿。说完之后全场愕然。就这样可以看出这位面试者有着出众高超的逆向思维和商业头脑。最后呢，这位面试者通过了面试。由此可见，在生活当中啊，当我们遇到一个棘手的问题的时候，不妨呢打破定向思维，另辟蹊径。如果你也是初入职场，推荐你看看这本书，谋略学的杠顶之作素书。书中呢不仅有大量的为人处事的大智慧，还有管理育人的逆向思维，字字珠玑，句句真言。懂得培养自己的多元思考，考虑用多种方法来解决某个问题，就可以使问题呢迎刃而解了。